午夜吧，我家水龙头突然漏水。是哪里的？洗手间还是厨房？是厨房的，漏得挺厉害的，您快派人过来吧。马上去，您先把阀门关上。好的，我家是2号楼715号，您快点啊，拜托了。你好，水龙头怎么了？漏水特别厉害，关不紧。我看看，哎呀，水龙头坏了，得买个新的换上。